在这里，我们理解进入加密货币世界的挑战，从复杂的交易系统到安全隐忧，这一切都可能让初学者感到不安。如果你曾因为不知如何安全交易或怎样分析市场而感到挫折，你不再需要独自面对这些问题。我们的必学工具课程将引导你穿越币安这个国际交易所的迷宫，从注册账户、完成实名认证 KYC 到学习进行安全的2次验证 RFA， 我们将一步一脚印地引导你，确保你在加密货币交易的旅程中更加安心。课程特点包括：1、开户流程。以币安为例，我们提供清晰的注册指南，帮助您安全开设账户。2、实名认证与安全设置，教您完成 KYC 并启动2次验证，以保障您的账户安全。3、出入金方法，解释如何在币安进行法币入金和加密货币充值，让您轻松管理资金。4、看盘软体教学，6个步骤让您学会使用看盘工具，包括如何汇入和设定技术指标，以及如何分析市场趋势和制定交易策略。无论你是刚踏入加密货币领域的新手，还是想要加强交易技巧的进阶用户，我们都是你最佳的选择。我们不仅提供理论知识，更注重实践应用，确保你在这个多变的市场中能够自信且安全的投资。现在就开始你的加密货币学习之旅，让我们一起揭开区块链的奥秘，掌握未来的财富密码。